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农创家旅游的姚红。我们这一次非常高兴的来到南投县埔里镇，然后与白鱼红茶的茶园主人一起策划了一场煮茶围炉的活动，甚至我们把南投县很多很优秀的生态导览员聚在一起，希望透过森林步道的体验和森林步道的导览，将茶园的特色，然后一起整合进去我们的游程之中。那到了茶园的时候，还有茶园主人的茶园生态的认识，甚至呢，我们与茶园主人一起策划了一场非常有意义的新春围炉煮茶的活动。那茶园主人呢，他会将他所学的泡茶知识，还有呢，利用我们现有的一些当季的水果，然后打造成一个围炉煮茶的氛围，然后烤着炭火，然后一起让各位的朋友可以来感受这样有一种新春围炉的气氛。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有机茶园里面，听主人叙述，如为什么他要用有机的方式来帮助这个茶园。因为这个茶园它是硕果仅存的台湾特有种台湾白鱼的故乡，所以主人发愿用有机的方式来让这个水源地可以有更纯净的水源，让这样子濒危的物种可以然后在台湾的溪谷里面得以延续他们的生命。那茶园主人呢，跟我们一起在活动里面带着所有的体验者，然后我们去了解台湾生态的特色，甚至我们还会在茶园当中，然后去看看有机茶园里面有什么样的一些生态特色，还有物种会在这里出现。像我们在茶园里面常常就会看到非常多的特殊台湾的鸟类，譬如有朱鹂、灰喉山椒、金背鸠，然后还有一种很特别的台湾最小的鸟类叫绿啄花，它也会在茶园出现。那透过这样的一个生态认识，然后让所有的参与者更能够了解整个大自然跟人类所互动的一些秘密，那让所有的参与者可以更加疼爱我们这一块土地。我们这样的游程大约是半天多一点的时间。那结束这样的游程之后，我们走下森林步道，那回顾今天所有的整个游程的活动。人类从大自然生态系中得以共存共荣，从活动中了解人类只是大自然的一份子，这片土地可以生生不息，留给人类后代一方净土。